今天的韩国新闻，尹锡烈总统的妻子金建熙最近在洪水现场进行了私人志愿者工作。据政界和总统府24日称，金正恩最近访问了8日暴雨后受灾严重的首都圈内的遗址，会见了灾民，并自愿进行了清扫等活动。据悉，金夫人在过去2周内进行了2至3次私人志愿者活动，最近只动员了极少数保镖协助打扫卫生。据说现场有很多居民认不出金夫人，因为她用口罩遮住了脸。总统办公室的一位官员说：“我是在私人日程上做志愿者工作，而不是为了发表报告。我们不知道具体细节。”前第一夫人金建熙19日在中清北道中州中央警察学院举行的第310届毕业典礼上迎接新警察家庭。联合新闻。此前，金第一夫人曾于上月1日陪同尹总统前往西班牙出席北约峰会，并一直极少公开露面。最近，我和尹校长一起参加了19日在中清北道中州中央警察学院举行的第310届毕业典礼。金夫人也在同一天举行了单独的私人会议。前人民政权代表李俊熙24日反击，对以爆料者攻击他的党内外亲润熙人士表示：“我要炫耀很多东西，我已经通过删除2-3个来解决它。”同日下午，李前总统在其脸书专页上宣布了这一消息，并分享了人民力量在线党员网站的链接。他批评说：“如果你把所有包装丰富的东西都收起来，你可能会表现得像个了不起的人。” Say Organo 四姓家奴以前被前首席执行官李锡宽使用。他批评尹锡烈总统的关键官员群体中的某个人在2017年总统大选中推动了3名候选人。他说，似乎一个姓氏被添加到了这个角色有3个姓氏的隐喻中。紧急应对委员会的暂停申请禁令的手写请愿书发表后，被解读为试图强调那些自称为揭露者或独裁者的人对尹总统没有真诚的忠诚，但确实做到了，只是为了炫耀。文章最后，李前总统补充说，所以要从根本上解决问题，就必须入党。他补充说，今天是入党的好星期三。中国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作为高层出席在北京举行的建国30周年庆典。与10年前的20周年活动相比，习近平副主席出席20周年活动时级别低于此。他被解释为反映当前韩中关系的结果，冲突与合作相交。据北京外交官24日透露，中方已选定副总理以上级别作为主要参与者参加韩中建交30周年纪念仪式。尤其是在2012年8月31日举行的建交20周年庆典上，时任中国第6位的国家副主席、中国下一任领导人习近平出人意料的亮相。中共中央政治局局长杨洁篪、外交部部长等8名部级官员出席。于是，纪念仪式的层次又提高了，比如把纪念仪式的点从国贸大班猪改为人民大会堂。人民大会堂是举行首脑会议等最重要的政治活动的地方。习副主席为晚宴切了欢迎蛋糕，以示友谊。它显示了下一任中国领导人当时对韩国的重视程度。2017年8月24日，两国关系因部署萨德高空反导系统而宣告结束的25周年庆典上，中方派万港市政协副主席匹配分类。当时，万康是中央政治局委员，职级比现任国务院常委的王毅还要高。有人争辩说，由于王某在部级以上，很难看出王的出席与以往的先例相悖。还有一种分析认为，这是考虑到隔离情况的不可避免的决定。当前，中国坚持零官原则，尽量避免大型活动。决定习近平连任第3个任期的中国共产党第20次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即将召开，高层官员不愿对外曝露也是事实。然而，在韩中建交30周年的历史性日子里，尹锡烈总统和习主席没有进行视频会议，甚至没有通电话，对于其中的含义有多种解读。此前，2015年6月22日，在韩日建交50周年纪念仪式上，前总统朴槿惠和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作为主要参与者出席了在首尔和东京举行的活动，并表达了他们的想法。尽管两国之间的冲突在日军慰安妇问题上达到了高潮，但仍将改善关系。
官方媒体《环球时报》指出，韩国对中国连续3个月的贸易逆差，加上对萨德问题的担忧以及文化争端，都给庆祝建交30周年的双边交往蒙上了一层阴影。经查，22日开始的韩美联合演习由韩国陆军4星上将韩美联合司令部副司令官指挥。这是韩美联合军司令部和联合国军司令部兼任司令官的韩国将军，而不是驻韩美军司令官，首次全程监督联合演习的日程安排。驻韩美军23日宣布了这一事实，称正如韩国和美国国防部长去年12月商定的那样，这次演习是为了转移任务和责任。当时，两国部长同意进行全面作战能力验证，这是战时作战控制权移交的联合作战能力评估3个阶段中的第2个。由于在今年下半年的联合演习期间 ，COVID 横线19的影响，综合作战能力评估包括基础作战能力 IOC 第1阶段、全面作战能力 FOC 第2阶段和第3阶段 FMC 验证，是对韩国能力进行评估的一种评价。军队指挥和操作未来的 CFC。这是一场模拟考试，在2019年下半年通过联合演习验证基本作战能力时，韩国军方仅指挥了包括击退斜线防御部分1和反击部分2的2个情景演习中的每一天，而美军指挥了时间表的其余部分。另一方面，在此 UFS 期间全面实施作战能力的情况下，第1和第2部分的时间表都由联合部队司令部副司令员安秉熙领导。对此 ，CFC 指挥官保罗·拉卡莫勒强调，历史上第一次，联合部队司令部副司令员将作为联合部队司令部司令领导未来。对此，有人认为全面作战能力评估将对 UPCOM 过渡计划产生重大影响，但事实并非如此。一位不愿透露姓名的政府官员说，文在寅政府宣传说，一旦完成全面作战能力评估，就可以立即确定作战控制过渡年，但实际上必须满足更多条件，韩美同意确定 UPCOM 的过渡年。他补充说，特别是由于现任政府重新关注 UPCOM 转移的条件而不是时间，第3阶段的验证变得难以具有太大意义。韩美双方商定的战时作战控制过渡的条件包括确保韩国军队领导韩美联合防御的核心军事能力，韩国军队对朝鲜核和导弹威胁的初步基本反应能力，以及朝鲜半岛核试核战时 UPCOM 过渡的区的安全环境，主要包括3大，其中指出，对韩国军区联合作战能力的评估只是一个详细的条件。至于核心军事能力，必须综合考虑韩国军队的武器系统和力量，关键是美国是否承认。特别是一些观察家观察到，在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内满足条件并不容易，因为韩国军方在2030年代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独立获取和运行侦察卫星，这是一个对朝鲜进行监视的必要条件。一位军方人士说，条件就是条件，但实际上政府的意愿更重要。此次演习的第2阶段 FOC 全面作战能力评估结果将在今年秋季在华盛顿举行的韩美安全年会上向两国部长报告。之后，两国军事当局工作组对其进行分析，并决定核查是否通过。据多位军方消息人士称，预计明年初将做出最终决定。尹锡烈涉长的外部日程表通过夫人的粉丝咖啡厅泄露后引发了争议。24日，在龙山总统府与记者会面时，总统府一位高级官员称，据估计，泄密事件发生在民权党员事件期间。我们将查明此事是否属实，已经发生，并将尽最大努力防止它再次发生。然后，他低下头，道：“对不起，这种事不应该再发生了。”争议始于 Facebook 的 Keep on He Love 账户，一位用户评论了一条带有通知的帖子。26日中午12点，尹锡烈社长访问大邱西门市场。我们要求大量的参与和宣传。通常情况下，总统的日历对有限数量的总统秘书和记者开放，尤其是龙山总统府以外的日程表，公开的时间更有限，因为存在安全问题。当然，备受争议的日程安排是19日由总统府向记者公布的，不过具体的点并未透露。正因为如此，总统府的记者们采取程序向总统府提出抗议，并决定取消尹总统对大邱西门市场日程的禁运。泄露的背景尚未明确披露。日程大约是1个月前决定的，但由于天气原因取消了，据说是2到3周前重新安排的日程。
总统府高官说，听说想参加大邱市党的党员不多，所以大家都知道日程。我想可能是因为党成员们试图将他们的心加入到党的活动中，而不是故意的，他说。总统安全局已经联系了发表评论的用户，删除了评论，并正在调查情况的细节。但是，要掌握具体情况似乎会有很多困难，因为在现实中很难进行强制调查。总统安全局表示，我们正在寻求各种方法来确定情况，我们不能透露细节。在法务部长官韩东勋庆祝就职100天之际，他接受了支持者的花篮的洗礼，以恢复检察官的调查权。一些政界人士也认为，这与2020年与前法务部长官朱美爱对立的时任总统尹锡烈的支持者并非奇怪的平行理论。据政法界25日报道，韩东勋部长24日即就职100天，在上班途中受到支持者的花圈洗礼。花圈上写着支持不长的信息，例如感谢您穿着检察员制服，感谢您的勇气和奉献精神和不长的100天是韩国人民的骄傲。韩部长在果川市政府大楼法务部门前的花篮上笑着回答，引起了人们的注意。尤其是在进入办公楼前，在鲜花环顾的同时，媒体摄像机捕捉到了与送花的快递员的对话。2020年初，当尹锡烈总统和前部长朱美爱之间的所谓中云冲突达到高潮时，双方阵营的支持者都送上了花圈，并发出了支持的信息。在首尔大检察厅前，盛满了尹总统支持者的花圈，在法务部也盛放了前部长朱的支持者的花圈。近日，司法部再次扩大了腐败犯罪和经济犯罪的范围，在全面检查实施之前修改了执行令，完全剥夺了检察机关的调查权。当检察与完成法生效时，检察官可直接发起调查的罪行将从目前的腐败、经济、公职人员、选举、国防工程和灾难罪6大罪行减少为总统令规定的重大罪行，比如腐败和经济犯罪。但是，总统令修正案重新规定，根据该法令规定，失踪的一些公职人员和选举罪行可以由检方调查。24日，韩国民主党呼吁弹劾法务部长官韩东勋。法务省表示，法务省公布的恢复检察官调查权的执行条例违反了法律。民主党强硬派众议员金永明当天在广播中表示，我认为我们应该超越解雇甚至弹劾的建议。众议员金说，他们穿着正式法治的假衣服，隐藏着他们真正的政治愿望。民主党的立场是非法的，因为司法部的执行令取消了4月份执行的检察和大修法案。众议员张景泰提出了执行令控制法，允许国民议会采取措施暂停或失去政府执行令的效力，并抑制恐惧，拟暂停法务省执行令的实际执行。民主党众议员金永培也提出了将法务省从果川迁至世宗的议案，目标是搬迁法务部和男女家庭部，但正如尹锡烈政府承诺废除一样，男女平等家庭部实际上提出了韩东这个词。Hun Exile Act 针对司法部。政界人士称，弹劾韩东勋部长和法务部搬迁的指控清楚地表明了朝鲜对法务部长韩东勋的恐惧。民主党议员高敏中直接向警方起诉喜剧演员金英敏，称他诽谤他，但被告知不起诉的处置。据警方25日称，釜山海云台警察局以无罪的态度结束了投诉，称在审查已故喜剧演员金英敏的投诉后，很难承认指控。第23期 KBS 招聘。金英明在搞笑音乐会上失去了为国王服务的功能的太监角色，提高了人们对他的认识。他在他的 YouTube 频道20分钟上发布了当时青瓦台发言人高敏贞的简报。2019年7月16日2月，尹锡烈的支持宣言。吴发言人在一次简报中说，候选人尹锡烈在担任检察官期间一直在打击腐败，并表现出不因外部权力压力而动摇的坚韧。他一直受到公众的高度信任，以及在起诉中，我期待尹锡烈候选人能够根除我们社会中仍然存在的各种腐败和腐败，同时圆满完成作为时代使命的检控改革和组织改组任务。他说，修改党章，包括修改民主党宪法第80条，可以暂停李在明基推动的被指控的党员职务，并为所有权力党成员设立投票权，被民主党中央委员会否决。Both amendments were recognized as granting strong powers to RIP.
Lee Jae-myung, who is certain to be elected as the party's representative, and caused a controversy over Lee Jae-myung's stalemate. 民主党中央委员会24日上午召开第6次中央委员会会议，以上述内容提出修改党章并进行表决。由于投票到下午3点，党章修正案被否决，因为566名中央委员中有268人支持，投票率为 47.35%。这是第6届中央委员会第一次拒绝一个议程项目。这次修改的关键是修改了党章第80条，允许中央党务委员会而不是伦理委员会来决定党的官员是否因政治压迫等不合理原因被起诉。从讨论开始就被批评为保护正在竞选党代表选举的众议员李在明免受司法风险的修正案。虽然民主党领袖李在明的妻子金惠晶23日出现在警察局调查涉嫌盗用公司卡的情况下，但李在明方面却使用了78000韩元事件的说法，引起了争议。时事评论家刘昌善在脸书上说，78000韩元案件的名称令人惊叹。他指出，许多指控被一次性命名为7.8万韩元事件，只有7.8万韩元的逻辑正在蔓延。U 说，众议员 Jae-myung Lee 一方使用了伪造的词78000韩元案。支持者声称这是政治报复，他们说，你只用78000韩元进行调查吗？他们批评这是试图以不诚实的方式欺骗人民的欺诈行为。他继续说，支付78000韩元的3人餐费违反了选举法，所以基本上无论数额多少都需要严格调查。重要的是，这78000韩元只是经被指控盗用公司卡的指控的一小部分。他继续说，与金先生有关的盗用公司卡的嫌疑，只能通过列举购买牛肉的嫌疑、购买30人三明治的嫌疑、刷卡支付的嫌疑、拆分公司卡的嫌疑、韩国牛肉卡被盗的嫌疑、京畿道私人食品办公室动员5个部门的预算，在李在明议员家门前的河豚餐厅支付318万韩元的嫌疑很多。许多指控的真相应该通过调查来掩盖，他补充说。众议员李在明说，据说陪送来的食物16箱要180万韩元，这不是一笔小数目，如果涉及非法挪用，那就大错特错了。然而，他的妻子在一家餐馆用选举卡支付了他的份额26000韩元，而最先披露此案的陪秘书和公开线人 A 向他们的妻子和律师隐瞒了78000韩元及3人的份额。我指着一个电话录音显示是警察打的，但警察没有解释。裴被认定为涉嫌盗用公司卡的关键人物，他正处于被捕的十字路口。24日下午晚些时候，水源地方检察厅以京畿南部警察厅反公职人员违反公职人员选举法的罪名，对前京畿检察厅总务科裴某提出初步逮捕令。腐败和经济犯罪调查组预计最迟将于下周初对裴的逮捕令进行实质审查。从2018年7月到去年9月，裴在省政府办公室工作了3年，当时众议员李在明担任京畿道知事。他被指控使用京畿道公司卡为金正日众议员李在明的妻子支付私人食物，或以他人名义收到非法处方，并在担任金正恩助手时将其交给金正恩。在这段时期，据称，公司卡盗用金额达2000万韩元的有100多起，在最初报告的70至80起案件中，金额超过700万至800万韩元。在上次总统选举期间提出这些指控时，裴强烈否认这是错误的。随后，一个民间团体指责裴违反公职人员选举法，称他发布了虚假信息。去年12月，人民政权还以滥用职权和损失国库罪名对金和裴提起诉讼。4月，警方搜查了京畿道厅和裴某的家，以获取调查所需的材料和裴某的手机。5月中旬，他们依次搜查了129个地方，包括使用京畿道公司卡的餐馆，以收集证据。自3日以来，警方已多次称裴为嫌疑人，并对他进行讯问。在看到这些指控得到证实后，他后来决定申请逮捕令。23日下午，李在明的妻子经以嫌疑人身份出现在警方面前，接受了约5小时的讯问。据了解 ，Kim 曾发表声明称，他并未参与盗用公司卡指控的整个过程。警方计划在完成调查后，根据搜查所获得的数据以及包括裴先生在内的涉案人员的陈述，尽快决定是否将案件送交。
新世界集团将在仁川青罗国际城建设一个可以举办职业棒球比赛和 K-pop 表演的多体育场圆顶体育场。仁川市24日宣布，柳正福市长和新世界集团副会长郑荣正在市政厅会面，同意就青罗正在开展的各种项目进行全面合作，包括建设圆顶体育场。同日，正副委员长向柳市长传达了将与青罗新田建设项目相关的棒球比赛圆顶体育场的消息。正副会长表示，通过青罗巨蛋体育场的迅速推广，我们将努力在其他地方政府之前开启仁川的圆顶体育场时代。柳市长回应说，我希望仁川市和新世界作为的区发展的合作伙伴相互合作。仁川市与新世界集团决定尽快推进 Starfield 青罗建设项目和圆顶体育场建设项目，共同为首尔的铁7号线增设车站。位于仁川市西区青罗洞正在建设中的新世界 Starfield Changra 站的165000平方米，是一个集购物、文化、休闲和娱乐设施于一体的综合购物中心。以2024年下半年开园为目标，项目总投资 1.3万亿韩元，预计创造约4000个就业岗位。2万个座位的圆顶体育场将在 Starfield 青罗一起入驻，将配备专业棒球场和可举办 K-pop 表演、电子竞技国际比赛和展览的综合文化观赏设施。此外，计划于2027年完工的首尔7号线青罗延长线 Starfield 青罗站增加连接仁川西区石南洞至机场铁路青罗国际城站的计划也正在实施。被追赶，仁川市计划在今年内开始详细设计并支持它，以便明年开始建设。锦湖轮胎自2019年起要求市政府将光州工厂用地改为商业用地，以便将1974年建造的旧光州工厂迁至咸平工业园区。锦湖轮胎陷入财务困境，现金持有量不足1000亿韩元，搬迁成本难以弥补。计划将光州工厂用地改为商业用地，并以此作为抵押，获得1万亿韩元的搬迁费用。此前，锦湖轮胎在1月份向韩国土地和住房公社 LH 支付了工厂搬迁场的合同押金，以将其光州工厂搬迁至咸平工业园区。但是，光州的立场不同。由于立场是不能改变商业用地，所以只维持平行线。国家土地规划利用法施行令规定，欲协商区单位规划指定区域的条件为闲置土地或大型设施转移用地。为了改变用地的用途，光州工厂必须属于闲置土地，因此必须清空或停止现有工厂。光州市相关人士表示，目前锦湖轮胎厂址并没有闲置土地，因为工厂正在运营。他可能会卷入关于优惠待遇的争议。他说，目前需要 1.2万亿韩元搬迁工厂并建造新工厂，但流动性不足。特别是根据关于普通工资的重审结果，还必须支付拖欠的2133亿韩元工资。这笔价值1万亿韩元的债务仅在明年就到期。光州的松亭站 KTX 投资先导区项目也有受挫的担忧。本项目旨在将松亭站的区发展为物流交通枢纽和工业、商业、住宅融合区。世界级半导体设计公司英伟达公布了盈利冲击水平。据 CNBC 等24日报道，英伟达在收盘后公布了今年第二季度调整后的每股收益 0.5 亿美元，这远低于市场共识的 1.26 美元。67亿美元的销售额低迷，低于预期的81亿美元。2Q 盈利冲击归因于游戏行业低迷，游戏事业部销售额同比下降 33% 至 20.4 亿美元。英伟达是一家专门从事半导体设计的无晶圆厂公司。其中主要关注的是图形存储设备 GPU， 用于游戏机和虚拟资产挖掘。随着疫情消退，户外活动增加，电子产品购买量因担心经济衰退而减少，导致任天堂和微软生产的主机游戏机销售低迷。由于全球宏观经济的不利因素，对游戏芯片的需求突然放缓。英伟达首席财务官科莱特·克雷斯在今天的电话会议上表示，英伟达第三季度59亿美元的收入也低于预期，华尔街的估计是69亿美元。结果，英伟达的股票暴跌。截至当天下午6点43分，在盘后交易中下跌 4.55%。在纽约证券交易所上市的半导体相关股票中，英伟达的市值最高。
有人指出，由于基本生活保障制度的门槛高，将有很多人自己放弃福利，比如水源三母女被排除在政府福利之外。厚生劳动省25日表示，与癌症和罕见病作斗争的水源三母女，如果遇到3人家庭可获得125.84万韩元和每人300万韩元的医疗费收入和财产标准，他们也可以是生活和住房福利等基本生计保障制度的受益者，但母女3人不是受益者。他们为什么放弃国家福利？韩国卫生和社会事务研究所向厚生劳动省提交的关于加强国家基本生活保障制度准入的研究报告显示，申请困难被认为是福利盲人的主要原因点。报告指出，存在因程序复杂而过早放弃、因缺乏了解而难以进入系统等问题。基本生活保障制度原则上由低收入家庭的家庭成员、亲属等相关人员直接适用。您必须提交法律规定的身份证明文件、社会保障福利申请、个人财务信息、同意为受抚养人提供财务信息以及证明租赁合同关系的文件。另一方面，也有不承认申请基本生活保障金的情况，因为他们不知道这是自己的权利。很多情况下，申请者与熟人模糊比较，然后模糊决定不被选中，放弃供应。报告指出，即使在紧急情况下，也有因不了解制度而没有申请的情况。报告指出，特别是受教育程度低的人、老年人以及对基本民生保障体系不了解的日常工作者。报告称，我们需要积极利用政府运营的希望福利支持小组等组织，寻找新的受助者。强调，作为一个住在孤儿院的大一新生，无法承受自力更生的重担，做出了一个极端的选择。最后的道路上，母亲陪伴着他。24日上午，孤儿院大学生在光州永乐公园举行了火化仪式和葬礼弥撒。A 组的亲生母亲参加了本次活动并保住了名额。光州北区厅已决定支持在避难所登记的 A 组的葬礼。据了解，在询问家人和亲属时，他们联系了母亲和母亲。母亲说她不想单独举行葬礼，因此收容所的官员计划在完成葬礼后将他们放入古库。A 组因为家庭矛盾从小在孤儿院长大，在京畿的区的避难所生活后，高中毕业后搬到了光州的避难所。在那之后，当他年满18岁时，无论自力更生程度如何，他都不得不离开设施。随后，经过大学，离开孤儿院住在宿舍的 A 组18日下午4点25分左右，跳到了光州一所大学的屋顶上。A 组的尸体3天后21日被附近居民发现。经央视分析，警方确认 A 君独自上楼，考虑到 A 君因害怕独处而做出极端选择，他们打算结束调查。在 A 组的房间里，发现了未喝过的毒药和烧酒，还有一张写着我还有很多书没读过的纸条。在他去世之前 ，A 组对一名孤儿院官员说：“我害怕一个人去，并且众所周知，他在使用他离开孤儿院时收到的700万韩元中的很大一部分时遇到了经济问题。”一名中学生因不向其出售酒类而殴打便利店员工和店主，被警方逮捕。在袭击过程中，男孩声称自己是强制男孩，不受刑事处罚，但事实证明，他的生日已经过去了，他还不是少年。22日上午，在江原道元州市一家便利店，一名初3男学生因不卖酒给他而发生骚乱。女店员注意到男学生是未成年人，拒绝付款。据称，男孩将店员推到墙上威胁店员。男学生随后袭击了主人，踢了他的脸。据店主说，男学生说：“我是小男孩，请打我。”当时警方表示，他们核实了肇事者的身份，并没有逮捕他。肇事者第二天一大早又回到便利店，触犯了法律。他走进便利店收银台，殴打店员，要求抹去自己的闭路电视录像。然后他拿着前一天袭击现场的店员的手机逃跑了。民警接到报案后，迅速赶到现场，将男童逮捕。经警方调查，肇事者在今年生日后未作为未成年人违法。未满10周岁至不满14周岁的未成年人免于刑事处罚，但要采取保护措施。由于男学生的袭击，主人受重伤长达8周，其中包括鼻子骨折。据说他的一只眼睛受了重伤，有失明的危险。警方已将袭击者的伤势登记在案，并正在调查对店主和店员造成的损害。
日本首相岸田文雄24日宣布，将大幅放宽与出入境相关的检疫措施。据日本经济新闻报道，岸田首相当天下午举行了视频新闻发布会，并介绍了一些措施，例如仅对接种3剂疫苗的人免除 COVID 横线19 PCR 阴性证明的要求，下个月7日进出时需要。这是为了放宽防止病毒进入边境、机场和港口的措施。日本一直要求在出发前72小时内为所有入境旅客和返回者，包括日本人，签发语音证明。从下月7日起，只有完成第3次疫苗接种的人才免除此项义务。关于入境人数上限，岸田首相表示，考虑到国内外感染状况和需求，以及主要国家的检疫措施，将逐步放宽，以确保在入境人员层面顺利入境。G7 国家，7大国家。韩国目前要求所有入境旅客在出发前48小时内提交阴性 PCR 检测，或在出发前24小时内提交阴性快速抗原检测。据青州乡上派出所24日消息，16日下午，在青州市某路口，一辆2.5吨重的货车与一辆正常行驶的 SUV 相撞。SUV 司机在事故中腿部严重受伤，被送往医院。当警察赶到现场时，卡车司机已经不见踪影。经警方调查，司机被确定为一名来自哈萨克斯坦的35岁外国人。据了解 ，A 先生是非法居民，没有执照，直到最近才受雇于卡车车主 B 先生搬运垃圾。警方对 A 先生实施了离境禁令，并成立了专门的小组来追踪他的行为。此外，青州入国管理局以违反入管法的罪名，对雇用非法入境者的卡车车主 B 进行了登记。一名男子在订购了40型紫菜包饭后被警方抓获，他没有出现并以不出现的行为收买了紫菜包饭餐厅老板的愤怒。24日，首尔江东警察局正在调查一名未拘留的男子 A， 罪名是等级制妨碍业务。上个月22日 ，A 人在首尔江东区一家紫菜包饭餐厅预订了40型紫菜包饭后，被指控没有现身，并称我会稍后支付食物费用。A 先生在紫菜包饭店留下了自己的电话号码，结果却是偷了别人的号码。感谢您今天收看英吉邦新闻，请喜欢和订阅。